在导图前，请这位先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及歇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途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绝阿比耶。若将妄语诓众生，制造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外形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隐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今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定理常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年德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地物应机终不吝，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界六通心底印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至怀中皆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绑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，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绑起怨亲，而表无生直人力，中亦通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，非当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想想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
雨墨动静体安然，终于风刀长淡淡，谈谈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汝仙。人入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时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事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松风吹，永夜轻敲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接虎袭，两孤金环乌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真实心净明，见无碍，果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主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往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波冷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
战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逆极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荒惑。见法同，立宗旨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事。佛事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直土，菩提达摩诃为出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除尽光实现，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养在身，不须怨述更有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善禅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重水后，3岁便能大小红。若是他若是野干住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则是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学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而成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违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举业障本来空，未了虚因还数在。机逢王善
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痤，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师之弘吾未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妙诀。有二比丘扮银纱，脱离银光争罪劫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亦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粉身碎骨为除仇，一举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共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咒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，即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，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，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巫小不拘于小节，莫将管剑绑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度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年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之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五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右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佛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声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，网路不顺中断了，退出来了。还想起有诵经回向文，有把功德回向祖先，回向父母，回向子女，回向十方无形大德。祈求弥勒祖师南来古佛，济公活佛越会菩萨慈悲咒主，祈求世界和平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祈求战争止息。祈求身心灵健康。世所知道，圣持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然后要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